那宝宝，哇哦，你长好多哦！你的船快装不下你喽。印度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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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穿新衣服，好紧的衣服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啊 ？Hello， 你的鼻屎有没有鼻屎？你有鼻塞呀无？小宝宝，小宝宝，小宝宝，小宝宝。为什么要学阿嬷打呼？你为什么要学阿嬷打呼？为什么要学阿嬷打呼？好的不学，你学这个干嘛？要不要翻身？你翻一翻嘛，来翻一翻嘛，来翻一翻好不好？翻一翻啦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翻翻嘛，翻翻嘛，翻翻嘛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一翻翻啊，好不好？阿公给你量身高了，啊，你几公分？你几公分？阿公量身高，你几公分？你不要打呼了啦！不要打呼了啦！你几公分？你几公分啦，小宝宝？你头发要不要剃光头？小贝姐姐剃光头诶，你要不要剃光头？剃光头，还是给你剃眉毛、眼睫毛啊？眼睫毛让你好长好长，好不好？拜拜。拜拜。